撑不起来了，回去就。小伙子真勇敢啊，没关系。连着滚筒取出来。不要拿切割器了，直接把塑料剪坏就能。哦，这个放你拉过来，我直接给它剪坏，全部剪坏。好，好，找个开阔的地方，这里面太闷了，外面有个开阔一点。朝外面。好。好喽。这个行。好了。